大家好，我是 Talk 君啊，我又来了。这一期视频的话，就和大家来看一下 VLDR 和 LAZR 这两家公司都是激光雷达的。然后我先说一下我的结论吧，我觉得这个饼画的可能有点大，好吗？然后我觉得我用一句话去总结的话，我觉得激光雷达不等于自动驾驶，好吗？然后先来看 Lumina 这家公司吧，就 LN 股票代码是 LAZR。先给大家画饼，好吗？然后怎么画饼呢？就是，你可以看一下，这边是我是从 Lumen 的这家公司他们网站上拿出来的。你可以看到，确实很多人也觉得Lumen 的这家公司这边和在2020年在经营的时候和沃尔沃有合作，对吧？然后和戴姆勒也有合作确实这家公司相比于 Velodyne 的话，就相比于 VLDR 这家公司的话，Lumina 的话成立的年份稍微短一点，成立的时间稍微短一点，但其实他们两个人。就这两家公司其实成立算是两个方向，待会我会说这两家公司到底差别在哪，或者主要的差别在哪。然后这边的话就是这家公司算是一个 roadmap，然后从12年发展一直到2020年，确实在整个世界上，对吗？他们发展的有很多地方都，比如说欧洲也有他们的一些 footprint，然后这些公司都是和他们合作的，反正到现在为止，看到这家公司还是发展的挺好的。从整个世界的角度来说，他们有很多的 partnership，然后从17年的时候只有4个合作商，到2020年的时候有50个合作商，都挺好的，好吗？这边的话，然后这边的话，我就来说一下，就他，你可以看到他们和沃尔沃和 Toyota 都有合作。然后主要 Lumina 就 LAZR 和 VLDR 这两家公司的差别在哪？就是 Lumina 这家公司的话，他们主要做的是，我们说，如果你去看一下这两家公司的视频，就很简单，就是这家公司就 Lumina 他们主要做的是，他们想做一个激光雷达是不动的一个激光雷达。然后Velodyne 的话，他们所做的激光雷达是那些会转的一些激光雷达。你懂吗？就一个，就像一个你好比 Lumina 的话，就是放一个摄像头在那边，然后这个摄像头是不会动的，这就是 Lumina 所做的东西。然后Velodyne 的话，就是 VLDR 这家公司，他们做的是像一个有点像一个探头会动的一些探头，这就是这两家公司主要的一个差别。但是Velodyne 的话，他们现在也在做一些。不会动的一些摄像头或者不会动的一些探头，因为这些摄像头的话，它的相对来说它的成本价会相对来说会比较低，这是这两家公司主要的一个差别。所以你看到在 Lumina 这边的话，它你看到你可以看到它一个摄像头基本上能覆盖120度，就能覆盖一个120度角的一个覆盖面。然后你看到如果说它需要覆盖整个面的话，会需要3到4个摄像头，3个摄像头就正好360度，4个摄像头的话就可能会有一些重复的一些角度或者一些 coverage，这就是 Lumina 主要是做的一些范围，或者 Lumina 主要 cover 的一些范围，好吗？他们是做不动的摄像头。然后你可以看到这就一个例子，就是它的一个摄像头长得什么样子，你可以看到基本上长这样。然后他们不单单是卖摄像头，他们还会卖一些他们的一些软件之类。然后从他们软件收集的一些数据之后，最后才可能去到达。我们说的一些自动驾驶，而他们在这方面，理论上来说，他们现在只是在卖软件和卖硬件上面，最后能不能到自动驾驶，完全还没有到那个地步，好吗？这张图其实很重要，就为什么重要？就你可以看到，他们主要其实是做的什么？是 ADAS，这个是 ADAS 是什么？其实就是算是一种驾驶辅助。就好比我们现在都有一些，每辆车现在基本上都有 ABS，对吗？就是在你车打滑的时候，它直接给你刹住，对吗？这就是 ABS，这就是 ADAS。你可以看到，从自动驾驶角度来说的话，一共分成5个 level 嘛，就 从 L0 到 L5，L5 的话就是完全自动驾驶，L0 的话，L0、L1 和 L2 的话就属于是 ADAS，就是辅助驾驶。所以你可以看到，Lumina 的话，它非常大的一块是在 ADAS，而不是在这一块 L3 到 L5 这边，好吧？然后 L3 到 L5 这边的话，他们是等于他们算是一个辅助的一个位置，他们是辅助帮助也算是比如说帮助Google 的一个 Waymo 的话，他们现在 Waymo 的话，他们基本上用的就是他们家的一些产品，然后。他们收集好数据之后，在背后，然后再设计出一套软件来帮助实现 L5 的一个自动驾驶，那么包括戴姆勒也是，
很有意思的是，他们你看 Lumina 他们把特斯拉放在 L2，然后那其实不是非常的准确，因为我们知我我你我们知道在前一段时间我分享了一个Elon Musk 的 interview 的时候，他 promise 了在2021年的年底，特斯拉能实现 L5 的一个完全自动驾驶的一个技术，好吗？这是 Elon Musk 在差不多就在一两个星期之前，他在一个 interview 里面，他承认他说特斯拉已经能做到 L5 了，在2021年年底，好吗？然后你看这边一个非常重要的数据是，这首先这些我都是从他们公司网站上拿下来，你可以看到他们这边是2025年年底，他们是 expect 能得到100万辆车的一个数据，全世界来说。什么概念？就是我去看了一下，就了解特斯拉的人知道，就特斯拉基本上到2021年，差不多到今年为止，或者到2020年年底，特斯拉差不多能卖掉，就 cumulative 的话，就累积的话，特斯拉差不多能卖掉70万到80万辆车，然后到2021年的话，特斯拉完完全全能超过，能卖掉，在全世界能卖掉超过100万辆车，这一点的话，其实差距其实非常非常大的，因为我们知道为什么，就他是估计到2025年他们才能从100万辆车上收集到数据，而特斯拉的话已经在明年就能收集到100万辆数据。我觉得这是非常非常大的一个差距。差距在哪？就是因为我们知道，你即使你的雷达技术再好的话，你最终的话，你得把那个技术或者你得把你收集到的信息去转化成我们说的一个软件，或者去转化成一个 program，最终来才能导致或者最终才能出来的一个产物，才能我们叫的才叫自动驾驶，对吗？就你不管是你用就你用 LAZ 啊，或者是用 VLD 啊，他们两家公司的产品，不管你用哪家公司产品，最后你和另外公司，比如说你和戴姆勒合作也好，传统车企合作也好，或者你和Google 的 Waymo 合作也好，他们收集完数据之后，他们要把这些数据集中在一起之后，他们设计出来一个软件，然后才能去帮你实现自动驾驶。而那些软件或者那些数据的话，收集是需要时间的。那你可以看到，到2025年，他们能收集到的数据的一个量或者一个 base 的话，才和特斯拉明年能收集到的一个量是一样的。所以在这一方面的话，或者在数据收集方面的话，他们是非常非常落后的。最后的话，看这家公司的话，因为我说我一直喜欢说看一家公司，我们最后放一点数据进去，看一下这家公司最后到底能值多少钱，对吧？我还是一样从他们网站上得取到，他们估计到2025年年底的话，他们的收入在他们就他们每年的营收入在差不多8.3亿美金，就是差不多837个 million 左右嘛。现在的市值，这家公司市值在9个 billion，90亿美金。我做了什么呢？就我做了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算术，我直接拿他们估计的一个收入，就差不多0.8个 billion 嘛，乘以24的一个市销率值。这个市销率24是呢怎么来呢？我用的特斯拉，因为很多人现在觉得特斯拉是一个泡沫嘛，那我就用一个泡沫的这个市销率带进去。那你算出来的话，差不多在5年之后，Lumina 这家公司的市值能到20个 billion，就是差不多200亿美金左右。那你去比一下，它现在就已经在90亿美金了。5年之后，我即使说我带他这个数字进去，5年之后，他也是比现在来说就是也是2倍的一个差，就是比现在的话，就你按现在的股价去算的话，差不多能翻一倍。这个数字来说的话，其实我并不是，我觉得其实首先这个八点三亿的话，8.37亿美金的收入的话，是根据他们公司一个角度来看的。因为我觉得或多或少的话，它是存在一个相对来说比较乐观的一个方向去看的。如果说我们相对来说悲观一点，或者放上去更用一些更保守的数据的话，其实可能连一倍的翻倍，5年之后连一倍都翻不到。那从这个角度去看的话，其实这家公司现在的估值来说的话，我觉得是属于偏高的，而且是非常偏高的，好吗？然后来看 Velodyne 的话，这家公司我就说它相对来说成立的时间就比较久了，05年的时候这家公司就成立了。然后你可以看到这边的话是它所有的一个产品，这就是我说你可以看，比如说我们举这个例子，他说的一个 Ultra Plug，它就是它，你看它这个造型，它就是可以转的，就它里面是一个摄像头，比如说它一直可以转，它可以365度一直可以转的。然后这边两个这个Velaray，然后和这个 Velabit 这两个东西就是不动的。我们说的其实他说的就是一个 solid state，就是这两个公司
就这两个产品直接是和Lumina 的产品是对标的，就是都是用的是 Solid State。他们的一个优势就是，首先它是一个不会动的一个摄像头，然后它的一个优势就是便宜，够便宜，因为它原来Velodyne 它的这些产品或者它现在的这些产品都非常非常贵，几万美金甚至于到6万7万美金。但是它，你想这些东西的话，这些产品的话，它肯定不能用在车上，它多数情况下它是用在，比如说些一些robot 一些机器人身上，然后用在车上肯定是不，这也是我最后会和大家分享，这也是为什么伊隆·马斯克非常不喜欢激光雷达，因为他觉得激光雷达是完全不能，他的这种技术或者这样他的产品完全不能用在自动驾驶之上，因为它非常非常的贵，好吧？然后现在市场上其实还有一个还有一个另外一种看法，或者很多人是反伊隆·马斯克，他说就是他说你根本就误解了，他说现在的 Velodyne 的话，它的技术或者说它的这些产品，比如说这个 Velabit，它是刚出来的一个产品，然后这个 Velabit 的话才100块钱，然后这个 Velaray 的话，它是差不多现在在500块钱，就500块钱美金左右。他说这个只有100块钱了，所以这个其实我或者其实我们说用在车上的一个雷达的话，激光雷达不用那么贵。其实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误解，因为我特地去找了。因为首先你从，比如说我们从这家公司，从 Velodyne 这家公司的角度来说的话，那既然一个是100块钱，一个是又是500块钱，那为什么它不去生产这个100块钱呢，还要生产这个500块钱呢？那最直接的一个道理就是，其实这两个东西或者这两个产品，它的一个涉及面是不一样的。就 Velabit 它其实设计的是中距离的一个探测，而 Velaray 的话，它设计的是一个长距离的一个探测。那总结一下来说的话，其实一个是100块钱，一个是500块钱。他们首先第一点就是他们所用处其实是不一样的。那如果说你要实现自动驾驶的话，现在起码说现在你需要的是，可能几个产品加一起，比如说这个100块钱来一个，或者100块钱来3到4个，这个500块钱的东西来3个，因为你能 cover 360度了嘛。然后可能你还要再加一个，顶上你可能还要再加一个能赚的。那你所有东西加一起的话，可能就甚至于要超过5000甚至6000，甚至于更高的一个价钱，才能帮你实现收集非常完整的一个数据。那这就是伊隆·马斯克说的，就是他觉得激光雷达是一个他说谁用激光雷达去实现自动驾驶，其实就是一个走进了一个无底洞，好吗？这是伊隆·马斯克的一个观点。然后现在的话，市场上很多人认为，因为 Velodyne 它出了一个100块钱的，所以 Velodyne 的话，它现在已经非常非常便宜了。这完全是一个错误的一个想法，好吗？这张图的话，就是你可以看到起码从 Velodyne 这家公司的话，它告诉你的是，你可以看到这边2025年的时候，这是他估计2025年的时候他能设计的一个面。其实你可以看到，他主要的设计面还不是在 AV 的话，就是自动驾驶 autonomous vehicles 嘛。然后主要你可以看非常大的一块还是在 ADAS。ADAS 是什么？就是驾驶辅助，它不是自动驾驶嘛。它就所以现在激光雷达，或者说它即使预想到2025年之后，它激光雷达主要用途在哪？主要用途还是在辅助驾驶，而不是自动驾驶。当然还有其他另一块比较大的，就是比如说你可以看到这边的 delivery， 就是他说的他们现在用的就是最后1公里的一个 delivery， 就是 last mile delivery。这一方面的话，他比如说用一些车也好，用一些 robot 也好，就是帮助他们去实现最后一公里的一个驾驶。他现在的一个预想就是在2025年的时候会有非常大的，他在这方面会有非常多的非常会有非常多的一些客户会使用到他们的一个技术。但是你可以看到，从 AV 一个角度来说的话，或 autonomous 从自动驾驶一个角度来说的话，他们并没有非常大的一个 expectation 的，并没有非常大的一个期许在那边。然后看 Velodyne 的它收入，它现在的年收入其实是比 Lumina 要高的。Lumina 的话，它现在年收入每年的话才1500万美金左右，就15 million 嘛。然后你可以看到 Velodyne 的话，它现在的收入是比Lumina 要高的。现在年收入的话，它预计2020年年底的话，差不多能到达100个 million， 就差不多1亿美金左右。这边的话，你可以看到它所有的一个产品都在那边，所以这边的话，这是它的一个算是一个市场定位吧。就是它预计的话，在2024年的话，它不单单卖的是我们说不单单卖的是硬件，它还卖一些软件。然后它最后的话，它说了，它说差不多在它也是估计嘛，在2025年的时候，它估计他们能卖出900万个或者是九个 million 的一个 unit。
他们和就这家公司的 Validant 的话，它和 Lumina 有一点差别，就是它并没有告诉你，它并没有告诉我一个预计说他们2025年的一个营收入在哪，所以非常非常的难去预估它05年者或者它到05年的时候有一个年收入。那最后的话你还是得去估计嘛，因为你最后还是想放一些数字进去看一下它现在估值是不是过高嘛。就其实你可以看到，就这边我也是从彭博上面拿到，它差不多也是估计彭博的预计和它一样嘛，差不多估计2020年年底的话100个 million 或者1亿美金，2021年的话1.5亿美金啊。那我估计的话，我这边用了800个 million， 我就差不多8亿美金，我给了它一个和 Lumina 差不多是一样的一个年收入的一个预期，差不多到2025年左右。可能的话，我觉得它可能会比Lumina 的话要高一点，因为它现在的话它的一个年收入就已经在100个 million 了嘛，然后 Lumina 的话才只有15个 million， 对吗？我觉得可能它会比 Lumina 要高，但没关系，我们先把这个 Lumina 的一个800个 million 也带到这个 VLDR 里面去。那你还是老样子，你把这个8亿美金8亿美金的一个年收入去乘以特斯拉的一个估值，对吗？差不多算出来的话是 19.2， 就192亿美金的一个五年之后的一个年收入。你去除以它现在一个市场估值的话，33亿美金，差不多能有 6x。 就如果说你一定要去比啊，我说如果说你一定要去比这两家公司的话，或者比 VLDR 和 LAZR 这两家公司的话，我个人觉得，因为首先这边的算术肯定是非常非常潦草的，也是非常非常的一个只是一个预估，对吗？但是我最后要去总结或者要比较这两家公司的话，其实我一定要去在这两家公司里面选的话，我可能更愿意去选 VLDR 这家公司。因为我说从他们估值来说的话，相对来说他们的估值对我来说的话现在可能更有一个吸引力。最后的话看一条特斯拉，这其实是应该是19年年底的吧，就在19年的时候，就伊朗马斯克会接受过一个采访，当时的时候他就喷激光雷达，他说谁用激光雷达就谁会走出一谁就是走向一个深渊，对吗？然后他首先第一点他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第一点就是他觉得激光雷达的一个成本价非常非常的高。我就说其实这一点到现在我到今天为止还是成立的，因为我前面说了，即使你 Validant 他们现在已经有一个100块钱的一个激光雷达在那边，但是这个100块钱完全不能去帮你实现一个自动驾驶，这是比较重要的。即使他现在 Validant 他们和比如说他们不管他们以后和谁合作，然后即使他们和 Google 和 Waymo 合作的话，你可以看到你 Google 下你可以看到 Waymo 的他们一个自动驾驶的车，它顶上会有一个自己在那边转的一个东西，然后转完之后，然后它下面还有一个不转的，就是它要用很多个 Validant 的他们一个产品加在一起放在一起，才能去帮他们收集更完整的数据，而去实现一个自动驾驶，这是最重要的一个点。所以直到今天为止我们说如果你要用激光雷达，想用激光雷达去收集数据最后去实现自动驾驶的话，它到今天为止它的价钱或者它的成本价还是非常非常的高，好吗？然后最重要的一点是什么？其实最重要的一点不是说我们说不是说你激光雷达，首先激光雷达能收集到数据肯定会比一般的就现在你一般的一些摄像头，就是特斯拉他们用的一个摄像头，你能收集到的数据更精确，这是毫无疑问的。但是问题在哪？问题是在你收集到了数据，你怎么去处理这个数据，或者你有多少数据，这是最关键的一个点。而你可以看到这边的一个数据特斯拉现在已经收集到了 1 billion miles 的一个数据而现在你可以看到 Waymo 或者说你可以看到 Google 的 Waymo 它才收集到了 10 million， 这也是Cathy Wood 在前段时间一个采访里面他也说，这也是他为什么 ARK 他们非常看好特斯拉，就是因为你在数据的收集方面Waymo 落后太多太多了，就是完全是不在和特斯拉去比的话，你完全不在一个量级上面。那最终决定于你的一个软件，或者说你什么时候能实现 L5 完全自动驾驶，是取决于你有多少的一个数据那我最后总结一下两点。第一点的话，如果一定要在这两只激光雷达里面去选的话，我可能会选择 Validant VLDR， 因为 Lumina 的话我看起来它的估值相对来说现在是偏高的，而且我觉得是高了很多第二点的话，如果说我们的最终的目标是要去实现自动驾驶的话 L5 特斯拉又能在2021年年底去实现 L5 的话，
我觉得对激光雷达这个产业的话，是一个相当大的一个挑战。那最终可能我们说特斯拉肯定不可能统治全球的一个市场，其他的公司可能也会出来，包括不管是Waymo 也好，不管是 Google 的 Waymo 也好，还是说百度也好，我相信一定会有其他的公司出来的。但是我觉得其他公司在出来的这个路上的话，一定会落后特斯拉很多，因为其他的公司现在的一个方向就是通过激光雷达收集完数据之后，然后再去他们再去设计出那个软件出来，帮助他们实现 L5。那特斯拉已经领先了，真的起码是3到5年了，好吗？所以一定是一个百花齐放的一个状态。但是特斯拉能通过更便宜的一个价钱去实现最后的一个目的的话，大家，我觉得大家自己去衡量吧。就如果说你要投资激光雷达的话，如果是你是为了自动驾驶去投资激光雷达的话，那我宁愿去投资特斯拉，好吗？这就是我最后的结论。那希望这期视频能对大家有帮助吧。大家如果有其他不同的意见，或者有些东西我没有聊到的话，欢迎大家在留言区给我留言，我们也可以进行讨论。那希望这个视频对大家有帮助。最后，大家记得在视频的中央可以关注我的频道，也可以给我点赞。那我们下期再见。